池大游池，一个有露天电影，然后在故居再到船中间，在船中间有2个单元。1到5要去室内娱乐区。买包中间有2个单元，一个是室外的，现在我们画面看到是室内的，室内的5、6、7层楼都是休闲，就是有个演艺厅，大的演艺厅，然后是画廊啊，然后各种的演艺厅、酒吧，还有很多的吃正餐的，就是餐馆啊，还有很多的5、6个演艺厅嘛。然后画廊，我们这次很 lucky， 就是我们的房间就在画廊旁边的第1间，然后我们一出门就可以随时看我们喜欢的画，然后画廊和大厅就是连在一块的，随时就可以出来听节目，从早上到晚上都有演奏演唱会啊，然后大家都在那里跳舞啊，喝酒啊，然后点一些小吃啊，非常的惬意。这是室内的，然后是正餐在这3楼，如果要吃自助餐，楼上有4个很大的餐馆开的，整1楼都是，就是你可以从早上吃到晚上。现在的吃2顿正餐，就是早餐的附近食量很少，控制体重。室内娱乐大厅大概有10几处，准备演唱音乐会。他们要拍照，他这里要拍照，然后让大家去倒那个香槟，然后他拍的照看你要不要，就是你如果要回去，你就花钱把照片给买了，你也可以不要，你就是可以去倒酒，你也可以选择不要这个照片。里面有一些就是吧台、酒吧，有好多名酒吧，还有比赛大球场。年轻人就在这里看着老太婆跳舞。不也是老太婆吗？还有小精灵，出现了2个小精灵，一个小姑娘，很漂亮。终于可以拍了，整整3年没有出来举